时隔1周，你们感觉到了上分的感觉了。这边说他要为他的兄弟报仇，你说给不给他这个机会？他的兄弟是谁？娘，就是之前我们一把干掉过了。好，这把是复仇局，观众朋友们。本来我是想不是那么认真的玩的，结果他要为他的兄弟报仇，兄弟们，我也要为柚子报仇，我要为柚子报仇。我跟你讲，这把就是生死决，欢迎你，不是他死就他死。你去干什么？你去把下面那个搬上来吧。哎，直接去，不是他直接去把这个搬上来就好了呀。他为什么不搬啊？这样的话，我们看到了，猫肯定要来上边，猫肯定要来上边。你等会儿看我操作，给队友留一线生机，然后隐身，队友去摸，然后我去下面。哎，溜，哎，这你走了啊，走了，这边咱们去下面，那个推进去吧。队友被绑上，没有血量，你没法救，那我也没法救啊。我要不我去救。救救我！神奇救救我！神奇救救我！神奇！你叫神奇救救你，你应该叫我救救你。鸭哥真牛逼，鸭哥！哎呀，鸭哥！狗呢？来，快！好了，这个蛋糕推了。队友。哎呀，我怎么跳不上去？哎呀，我怎么跳不上去？这是送给我的，还送给天使的呀？有个变大药水啊！桥洞里出现。对，就在对面卧室有个变大。变脚会变大。好了，拆了，应该拆了。没有用啊！好了，开了。哎，复仇失败，兄弟，不好意思，我是代表柚子的，我为柚子报仇成功，兄弟们。